今天还是2220分的巅峰赛，对线的是元哥。其实呢，老夫子打元哥还是比较好打的，需要注意的是元哥三级的那一波，只要咱们出抵抗鞋到四级了再跟元哥打，那么元哥是很难打的。打元哥不能直接抢二，不然元哥 A 你，然后二技能消耗会被打掉很多状态的。因此的话，咱们先来河蟹这里 A 四下，再到线上去抢二。两个二技能减伤，元哥打我是不怎么掉血的。这样咱们就先到二级了。为什么要抢二？抢二的好处是很多的，像这局就是我可以优先支援野区，兰陵王反野了，我可以优先元哥一步来支援。兰陵王隐身了，咱们就留这个张飞。太乙炸的不错，打两个队友给干扰了，直接冲队友伤害补得好，闪现进去。我靠，这干扰好像是张飞开的，太乙带的是闪现。我的，如果我进游戏的时候留意一下召唤师技能带的是什么，这波就不会死了。我的问题，没关系，复活来到线上，元哥把妲己带走了，他现在也半血了，我们直接拿河线，他没血抢不了的。拿了这个河蟹的话，我就能先到四级了，到时候捆住他打一波，应该能单吃。好家伙，这都抢了，那我这有点难受了。他到四应该会越我，预购个护甲吧。他傀儡包过来了，没事，我有抵抗鞋的，他控不住我。是个血包，血又满了，有大了绑住就能杀。从草里摸过去，出其不意，直接大招。绑住了的话，元哥这种脆皮就没了。兰陵王来了，技能都打在我二技能身上，有机会反杀的。 A 他有红怒，接着 A 拉一下平 A 抬走，牛不牛？哇，我老夫子，你是我亲爹，这就是福赖好兄弟。爹，你是我爹，你不是福赖，你是我爹。现在我已经是有优势了，元哥打不过我了，现在把线带过去，你们可以看看这个元哥对线劣势的时候是怎么处理的，他根本就不出塔，不给我杀他的机会，不出来的话咱们就偷他一个鸟，继续拉开经济差距，拉过来一点，别被抢了，元哥很容易抢的。现在元哥视野在那边消失了，现在有两种情况，要么元哥是去中了，要么元哥是以为我去中了，然后会蹲在上路草清掉这波线拿到线权，往那边走只是给了一个假视野，所以我们在这里蹲一下，看看元哥在不在上路，他已经在中路漏了，那我们就直接拆上路塔，现在去支援已经没什么意义了，看看能不能拆这个塔。OK， 拆了，妲己的人头换一个一塔，肯定是血赚的，这就是对抗路，除了操作外运营也是很重要的。上路一塔拔掉之后，中路现在是没有线的，干将去下路了，去中路没什么用，因此咱们可以打这个元哥的主意，绕过来卡一下视野，看看能不能绑到他。在清线，亲王也不会从这边过来的，元哥也不是傻子，但是我已经预判到了他的预判，也会从这里转中，对吧元哥？ A 一下打招，绑到之后就算他是国服元哥也得给我死在这儿。单吃之后帮助橘子推中塔，节奏就起来了，因为元哥本来是要守中塔的，他一死那么就是连锁反应，兰陵王来清线那他也没了，没事，家老夫子很肥，不刚一了，这老夫子是亲爹，这打局巅峰赛怎么还当上爹了呢？现在上路这波线对面是没有视野的，如果元哥没有注意兵线的位置提前来回防的话，那么这个二塔他们也得掉，赶紧清线，元哥在中路漏了，那这个二塔没了。好，现在推完塔了就可以去杀人了，我现在肥的一匹，有大有闪，直接无敌，天神下凡。好，就是这个张飞了，干将漏了，先杀干将，绑一下躲一下推，没躲到没关系，也得死，张飞也得死，闪现跟上，真是爹呀，你这把怎么这么屌啊，你这把，哎呀，又当爹了。对面直接投了，我是可乐，期待你的关注。